气，有多少钱不好记。非公之公，有人在枉然之中。若是心还未死，时代的秩序来试试看，两手空空。打破中的神秘的枯萎，天山被雾气包围，红尘里望穿秋水，望不穿的不与你会。一场风沙般的咒语，冲刷战士的愁绪，哪怕明知没有结局，也要全力写下后续。别退避，别一声叹息，别坐以待毙，任由你七十二变，我依然三十六计。人回。